天能够回到老家浙江来演出啊，实在是特别的开心。不是你别来这一套啊！啊，你不是山东人吗？哦，我爷爷呢是山东人啊，但我外公呢是浙江人啊。哦，这么说的话，我们是半个老乡啊。哦，我爸爸也是浙江人。哟，那、哎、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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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恭喜什么呀？刚结束的巴黎奥运会啊、哦、咱们浙江可露脸了。哎呀，你说的没错，而且我们浙江啊、嗯、还是文化的大省，是文化底蕴丰厚，中国有四大爱情故事，有一半都发生在浙江。没错，梁祝白蛇现在都已经列入非遗了，尤其我最喜欢的祝英台、嗯、这么说你对梁祝的故事挺熟的。那可太熟了哦！祝英台为了求学上进、哎、带着丫鬟小青啊外出求学、哎哎哎、等等，小青像话吗？啊，那是迎新。迎新啊，小青差不多嘛。差多了，小青是白素贞白蛇的丫鬟。哦、哎、行，那就是祝英台带着丫鬟迎新、嗯外出求学。对了，求学的路上呢巧遇梁山伯、啊、两人是断桥相会、哎哎、不是不是，等等等等等等、啊、怎么又出来白蛇了呀？没错呀、啊、梁山伯祝英台他们俩不是在桥上结拜为异姓兄弟，就是拜了把子呀。是啊，那是草桥、嗯、草桥结拜。对了，嗯，草桥结拜，哎，之后便是三载同窗，同窗三载。是，未料一纸家书让祝英台不得不返家啊、哦。梁山伯祝英台十八相送，在断桥之上是难舍难分、啊。怎么又出来断桥了呀？哦，那是草桥。嗨，那是长桥。你想啊，十八相送。这桥要是不够长怎么送啊、嗯、两人在桥上来回的打转悠啊。哦，所以他那桥没断呢、啊、断桥那个桥也没断，你说桥断了还怎么走人呢？啊，行，反正嗯，梁祝这故事啊我说呢是说不清楚了、嗯、是不是？但是嗯，我要是用唱的、哦、那可唱得太明白了。是吗？都能唱点什么呀？比方说我能唱这个闽南语的台湾的歌仔戏。哦，嗯，相相对对来又共，歌还有点味道啊。哎，这歌仔戏啊、嗯、是传统的。是的，四大出呢也就是戏大出，嗯，它为首的就是山伯英台了。没错，嗯，当然了，你要说这个唱最熟的呀、啊、必须得是这个黄梅调。哦，说到黄梅调嘛，严格的来说呢、啊、就是带有了这个黄梅戏戏腔的一种曲调、嗯、那当时是风靡了港台啊。远山含笑春水绿波影萧萧啊。行行行，这个呀是梁祝没错了，你还真会。那当然啊。那个电视剧的主题曲会吗？那就更熟了。说、哦、是前那年那又造化，白首同心在眼前。说是前那年那又造化，白首同心在眼前。这不还是白蛇吗？他嗨，其实要说到梁祝这个故事啊，哎，最优美的我觉得还是咱们浙江的越剧、嗯、那是这个越剧在以前呢又叫绍兴戏、哎、是的，我小时候啊在台湾也非常的风行。越剧你能唱吗？我不敢唱。那你怕什么呀？啊，今天毛威涛和何赛飞两位老师他们都没来呀。问题是越剧天坛小百花他们来了呀。 啊， 啊，掌声有请。两兄四方门心
两兄你花轿